说两个关于皓影的事。第一，就是全新的皓影确实还挺新的。第二，是这辆车已经确定有七座版了。然后来看一下车啊，眼尖的一定已经看出来跟老款的变化在哪里了，变化还真是挺大的。上下分体，这儿是亮黑，下面也不是网了，现在变成了一个大嘴格栅。然后配色呢，之前是没有这个颜色的，全新的配色。然后尾部的外观呢也有一些变化，我看着比较明显就是下面的小灯从横的变成了竖着，整个变得凌厉了一些。然后车身尺寸上也有一些提升，它比之前要更宽，轴距呢也有一定加长。在我看来，轴距加长的这一部分啊还是蛮实用的，这个我们要到车里才能看出来。走，我们去车里。车里的变化还真是挺大的。车内呢我先不多说，大家先看看变化在哪里，大家先看几秒啊。然后我再来说一个我一上车的体验，就是视野会变得更开阔，因为内饰发生了这些变化，前风挡的下沿，包括发动机的噪点，都会让前面能看到的东西变得更多，然后驾驶体验呢也会变得更加通透，包括 A 柱，这些呢都是本田擅长的东西，让开车的人不受阻挡，这是本田的一大优点。给大家介绍一下新的内饰吧。其实是十一代思域的时候呢，就能感受到本田这是一套全新的家族化的内饰了啊，一体式的空调的出风口，然后在这儿进行调节，包括三个调节空调的大旋钮，然后保留了大量的实体按键，之前大档吧，现在换成了这个小档吧，虽然还是机械的，然后前面一个无线充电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卡片钥匙。后面的储物空间也发生了一些变化，前面一个 Type-C 的充电口，一个 USB 的充电口，10英寸的屏幕， Honda Connect 3.0 悬浮式的，这个我们就不多说了，大家很熟悉的一套车机系统，四级信号。然后把手搭在方向盘上，嗯，确实是熟悉的本田的感觉，但是拨片哪儿去了？终归还是一款家用车，所以详细的东西我们在后排多聊一些。皓影之前卖得好，它至少有两个理由，第一个就是长得漂亮，第二个呢就是空间够大。其实作为一个紧凑级 SUV 呢，它的轴距加长了，现在到了2.7米，这在所有的紧凑级 SUV 里头，尤其你加上国产，这并不是一个很长的轴距，但是放到本田这儿来说呢，后排空间就会给你做的还行，它在空间利用率这一块一直是有自己的东西。然后现在大家看到的腿部空间和头部空间呢，就是一个比较舒适的状态，我觉得这个表现的话基本可以算作是紧凑级 SUV 的一个基准了吧，在这个上就是好的，在这个下就是不好的，然后在这个水平呢就是 OK 的。然后说一些体验上的东西，就是这个座椅呢在我看来还是很舒服的，因为我很喜欢这个皮子，摸起来真的非常的软，包括皮子的表面呢我是能摸到它的纹路的，特别的亲肤，然后软硬度呢也合适。后面的左右两个位置呢下面都有这种凹回去的设计，整个对你的承托包括舒适性呢都能取一个不错的中。然后腿部的承托呢，因为坐垫还比较长，所以呢对腿窝这儿也能有一个不错的支撑。然后大家能发现我坐在后排呢，这个整个状态是比较松垮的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后排角度现在调到了一个很舒服的状态啊！现在这个后排的座椅的靠背它是有八段可调的，所以我觉得就算是长途的话，坐在这个位置这么躺下去，嗯，是能很舒服的睡上一觉的。很少有紧凑级 SUV 能把座椅前后推的，即使这是一个五座版，如果是七座版的话，有这个功能，你把座椅往前推一推，第三排就能还舒服一点。如果是五座版呢，座椅往前推一推，you
灯像不一样。丰田车呢是不着急的感觉，是舒适的感觉，坐在车里你就不想把它开快。但本田车一定要比丰田车对标的车都会来得更加运动一些，你会想把它开快。这台皓影的感觉呢，虽然这台车并不小，但是你坐上了这辆车，你进到车内把这辆车开起来，你不会有开一台大车的感觉，你也会觉得很灵巧很从容，然后游刃有余，即使你的驾驶技术没那么好。所以我会觉得，假如你爱开车，然后对驾驶有一定的要求，你不想把所有开车的时间全部奉献到家庭，这辆车你自己开的时间也很多，那这辆车还是蛮适合你的。我们试的是一个240的版本，1.5T 加 CVT， 这一套动力系统也就不多说什么。虽然 CVT 它并不是一个能直接和驾驶乐趣联系起来的一个东西，但是毕竟是本田的这套东西，所以这套 CVT 咬的还是很死的，就是哎，猛给一脚，等一等，你看还是能有一个足够的动力让你去进行超车，或者说进行一个更加有激情想把它开快的那种驾驶的感觉。当然动力之外呢，我觉得动力只要顺就可以了，它已经做到了。更重要的是这辆车操控比较好，本田的驾控嘛，大家心里都有数，方向盘会特别的准，特别的贼。作为一个家用 SUV 呢，它的底盘还是会调得更加紧致一些，然后会稍微偏硬一些，这样呢你在过弯时候的侧倾，包括刹车时候的点头，起步时候的抬头都不会太大。所以我觉得它比起一系列的同级别的家用 SUV 呢，它都会来得更硬一些，更运动一些。